坐。嗨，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有关注我微博的小伙伴一定知道，我养狗狗了，就是小金毛。对，我养了一只小金毛，它叫拉柴，中文名字叫拉柴。拉柴，跟大家打个招呼。嗨，大家好，我叫拉柴。先跟大家说一下，分享他为什么叫拉柴，为什么叫拉柴，你为什么叫拉柴，你为什么叫拉柴？它的中文名字呢叫拉柴，拉布拉多的拉，柴犬的柴。是因为我其实从小就特别喜欢金毛嘛，但是因为我皮肤属于比较敏感的，而且换季的时候就常常会过敏啊什么的，我就还是会有点担心它金毛的毛比较长嘛，会不会就是比较容易引起过敏。我不想因为到时候因为这种原因说啊我没有办法继续养它了，我觉得是不可以的。 No。所以呢我就当时有考虑过要不要就是养拉布拉多，因为拉布拉多我也很喜欢，跟金毛也比较像嘛。另外就是我们有一次回上海的时候，在上海的一家宠物店有看到过一只非常非常非常可爱的柴犬，跟我们也特别有缘分的感觉，就是对我们特别亲。但是想了很久要从上海运柴犬过来非常非常的麻烦，因为英国是没有狂犬病的，所以所有从别的国家过来的狗狗它都要经历三个月的隔离啊什么的，我觉得对狗狗来说太可怜了，最后就放弃养柴犬，也放弃养拉布拉多，最后还是选择了金毛。为了纪念我们没有养成拉布拉多也没有养成柴犬，所以就给它起名叫拉柴，然后英文名字就叫 La Chai。 它是2019年9月16号出生的处女座，跟我一样，现在是一只三个多月大的狗狗，然后它是姑娘。然后我们当时一开始也是想领养的，关注了好几个就是英国这边的领养的机构，就他们会把就可以领养的狗狗放在网上给大家看嘛，一直没有看到合适的狗狗，就适合我们领养的狗狗。而且英国这边的领养它的要求其实是比较高的，它对就是领养人的审核也是比较严格的，比如说你的家的面积啊，就是能给狗狗活动的空间啊，就是你工作的时间啊，有没有时间能够保证就是陪伴它，然后还有就是每天遛它什么的，要求都还是比较严格的。但是我们就一直没有看到我们心仪的狗狗在领养的网站上面一直没有看到，所以最后就还是选择了购买。但是我也是非常提倡领养代替购买的。另外就是领养的话你很难有就是像我们家来说这样几个月的狗狗，基本上都是比如说流浪狗或者被遗弃的狗狗，它都是两岁或者三岁就比较大一点的狗狗。就我还是比较想说从小养一只自己的狗狗，然后就作为自己的家人这样的一种陪伴的存在，所以最后我们还是选择了购买。但是这一点也是我当时很纠结的，到底是领养还是购买。当然因为我思考决定要养它的时间也其实挺长的了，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也一直在看有没有合适的可以领养的。领养一直没有成功之后呢，我们就也开始在网上看一些就是可以购买狗狗的网站。那像英国这边呢比较多的情况好像就是家里的养了狗狗生了小狗，然后他们就会把小狗的照片放在网上，就是有感兴趣的就可以去看一下狗狗，然后把它们领走。他们家狗狗其实一窝生了四只也不算多，然后两只公狗两只母狗，我们联系它的时候只剩一公一母了。然后我们去的那天特别有意思，就是我们家来 Chay 特别特别的乖巧，然后我想看看它的脸嘛，然后把它前爪放到我的膝盖上，然后把前爪放到我膝盖上，它一动不动，就一动不动的看着我，铺展着它水汪汪的大眼睛，它的大双眼皮，然后我就没有办法沦陷，彻底沦陷了。与此同时呢，它哥哥就一直在旁边胡乱的窜啊，窜到这儿，窜到那儿，然后一会儿去水棚里面喝水，然后把水溅到外面到处都是，一会儿去吃狗粮，然后把狗粮也溅到外面到处都是。所以就是显而易见，我们最后就带了拉翠回来。然后现在养了它之后才知道，那天它所表现出来的乖巧全部都是假象。但也有可能因为它很小嘛，所以看到陌生人来它其实害怕而显得乖巧，而不是它真正的乖巧。不过我觉得就是小狗嘛，它现在三个多月，相对于人类的话它其实就是一个十几个月大的小朋友，所以调皮捣蛋也是正常的，对不对？然后领回家以后它就马上在我们家的正中间尿了，然后又便便了，就是感觉像占领地盘一样的那种。但其实应该是它还是有点害怕，就是毕竟
跟两个陌生人回了家，还是有点害怕，所以我们一开始就让他自己在家里好好的转一转，然后去嗅闻一下，他是用鼻子来探索这个世界的嘛，就 no。 然后他领回来的前四天，我们没有，一开始其实没有想要给他买笼子，不想让他关在笼子里面嘛。前四天每天晚上都是刘导睡在这个沙发上，在一楼陪他。一是怕他对陌生的环境会害怕，二是就是他毕竟一会儿尿了一会儿便便了，就是得有人收拾，不然他自己踩在他尿上和踩在他便上弄得满地都是。所以刘导一开始陪他在楼下睡了大概四个晚上，然后真的就是吃不消了，因为它晚上真的太闹腾了。因为狗狗它不是像人这样睡很长的整觉的，它是睡一会儿醒玩一会儿，然后再睡一会儿再玩一会儿，它基本上每天晚上要醒个五六次，然后折腾的刘导真的是基本上一晚上都没有觉睡。所以后来我们就还是去买了笼子，晚上给它关在笼子里面。后来我也看了很多就是关于教育小狗的一些教学的视频嘛，然后说关笼子其实不是一个坏事，因为你有时候可能会需要把它带出去，或者比如说怎么了的现在，或者极端一点它可能需要坐飞机，或者没水啦，我给你打，不要让它对笼子产生一种就是很陌生的感觉，所以我们现在晚上都是把它关在笼子里面。然后它一开始白天基本上就是完全走不开人，因为它还不会在尿垫上面尿尿，所以它一会儿就是尿的遍地都是，然后便便也是遍地都是，所以就是常常还是就是还是会属于抓狂的这种状态，你知道吧，就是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知道养育它不容易，我已经想好了各种就是可能会出现的状况，要怎么去陪伴它教育它，你还是会在一开始真的是受到非常大的挫折，因为真的太累太累了，就是完全走不开人，然后不停的在处理它的尿尿啊便便啊，然后呢它会不停的去咬咬这个咬那个，我们家非常多的地方就是墙角的那个踢脚线都被它咬坏了，就是它一刻不停，但你要去教育它，就是告诉它这些东西不能咬。我也看了很多教学的一些教狗的一些视频嘛，就是当它在做不对的事情的时候你要呵止它，然后不理它，就是让它知道这样做是主人是不喜欢的，但是这个过程真的非常非常难，因为太频繁了，就是它咬了 A你说 no， 他又咬 B， 你又说 no， 他又去咬 C， 你还是 no， 就是除了他睡觉的时候，大概小狗也不会睡很久，感觉就基本上睡个一个小时，你可能可以做一点自己的事情，其他任何时候你都要 keep eye on her， 就是你不可能挪开眼睛，要一直看着他，看着他，看着他。所以我真的觉得一开始，真的是一开始一周，我们刘导两个人都是心力交瘁，真的是心力交瘁。刘导跟我说，虽然就是他有时候看到他满地的小便和大便的时候也是会感到崩溃，但是刘导跟我说他从来没有任何一次想放弃他的念头。这一点对我其实触动也是蛮大的，我就也反省了一下我自己，觉得说啊，他也带给我很大的快乐，对不对，就是非常可爱啊，就是你有时候他在那边搞怪，他不是故意要搞怪，但是你看到他的搞怪的形态你就真的是忍俊不禁，你知道吗，太有意思了。所以后来我也是想，就是你不可能只要他带给你的快乐而不要他带给你的责任，所以这一点是我真的觉得很多人在养狗之前一定要想清楚的。然后在调整了心态之后呢，我觉得其实很多问题就是包括养他的一些前期碰到的问题，你可以多看一些教学的视频啊，也可以多上网搜寻一下一些资讯，其实现在对于养狗狗这方面这个产业已经非常非常的成熟了，它有很多可以帮助你去更好的适应狗狗，更好的去养育它的一些产品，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方便的。所以我今天呢就是也给一些新手吧推荐一下我以我自己的经验我觉得非常好用的几个东西，一个就是尿垫。我们家喇雀其实大概在三天四天的时候就已经学会了在尿垫上面尿尿，但是它毕竟有还小嘛，它有一个反复的过程，就是比如说一天当中它可能尿对了五次，尿错了一次或者两次，
但慢慢的大概一周以后，它就每次都能尿尿在尿垫上面，就没有出现过问题了。尿尿这个问题解决了以后呢，就是对你自己的生活品质，就是养它的生活品质就会提高非常多。因为便便的话，其实在地板上面就把它捡起来是比较方便的，反而是尿尿比较难处理。所以老崔到现在呢还是不会在尿垫上面便便，他只会在尿垫上面尿尿。呀，你又过来啦。你过来啦。但是我觉得我已经非常满足了，只要它能在尿垫上面尿尿。关于怎么训练狗狗在尿垫上面尿尿的教学视频真的非常非常多，大家去随便搜寻一下就能找到。那我分享一下我自己的经验，就是在它尿错了之后，老崔就是提前沾一点它的尿尿在那个尿垫上，让它能够闻到那个味道，然后每次一尿对就赶紧非常夸张的表扬他 good girl， 非常夸张的表扬他，然后摸他，然后给他吃一个小零食，大概真的三四天基本上他就知道要去那个地方尿尿了。然后这个是配合尿垫一起使用的，就是当他尿错了以后一定要用这个去味道的这个喷剂啊，去把他尿错的地方擦拭干净，因为他尿尿是凭味道的嘛，如果你不擦干净他下次就又在那个地方尿了，所以这个是配合尿垫，我觉得非常在一开始就一定要赶紧使用起来的东西，就是非常快速的能让他学会在尿垫上面尿尿。第二个我非常非常推荐的，就是我之前不是讲嘛，他老是咬这个咬那个，咬了 A 咬了 B 咬了 C， 这个非常好使的叫做 True Stopper， 就是一开始我不知道有这个东西，所以第一周我真的是每天跟在他屁股后面跟他说 no no no， 后来我就发现有这个东西，我为什么之前我不知道呢？然后就这个东西非常好使的，就是你喷在你不想它咬的东西上面，然后它是说对你的家具啊鞋子啊什么是不会有任何损伤的。我也上网查，也有人说可以自制，就是弄一点就是柠檬啊什么的。这个东西我不小心有一次喷到手上，然后放到嘴里尝了味道，它其实是有一点带酸带涩的，就是狗狗舔到了就不喜欢那个味道嘛，所以它就不会再去舔那个东西了。这个真的非常非常好用，一开始呢它还是会尝试的去舔，然后第一次然后第二次第三次，大概经过了一周左右的时间，它就不再去咬那些我不想让它咬的东西了，所以到现在它踢脚线已经不咬了，然后桌子的脚它也不咬了。但是它毕竟是在长牙齿，它也不是它想咬，因为它牙很痒嘛，所以你一定要买这种就是可以让它自己去咬的这些东西来帮助它缓解它牙痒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它就会比较减少的去咬那些家具。第三个我觉得非常推荐的就是，我觉得国内应该会有更多更好看的设计吧，就是可以挂在这个遛狗绳上面的垃圾袋，就是我买了一个这样的，我觉得还蛮可爱的，就每次你可以挂在这个上面，然后出去它如果在外边便便了，就把这个垃圾袋抽一个出来，就可以非常方便的清理它的便便了。还有一个呢我觉得非常非常管用的，就是宠物的这个喷雾，就是去味道的。因为老实说啊，以前就是在路上碰到狗狗什么的，你不觉得狗狗身上的味道很重，就是一旦把它带到家里，而且像我们家金毛它现在三个多月大，它的体型真的已经不小了，而且我已经抱不动它了，它现在大概已经有11公斤了，真的我已经抱不动了，所以呢就是味道真的蛮重的，像特别是这种大型一点的中大型的犬，就是体味真的非常非常重，而且我又是一个鼻子特别特别敏感的，我属老鼠的，我觉得我鼻子可能有时候比狗鼻子还要敏感，一开始对于它的那个味道我真的是不太能够接受的，但是呢也不建议给狗狗一天到晚给它洗澡，所以呢我就买了这个喷雾，就是当它我觉得味道很重的时候就给它喷一下，然后呢拿纸巾啊什么的拿毛巾给它身上擦一擦，就是会缓解很多，会好非常多。而且我建议买这种比较专业的，就是专门给宠物的，你不能拿自己的香水给它喷。然后第四个我要推荐的呢就是梳子，看上面全是拉吹的毛，就是要防止它掉毛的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尽量每天有空就拿梳子给它梳一梳，这样呢它掉毛的状况呢就会缓解一些，因为就会掉的毛呢就是都到你的梳子上面了，你就统一的去清理它会比它散落在地上再去清理它。特别是像金毛这种长毛的，买一个这样的梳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
第五个我非常推荐的其实是一个组合，是专门来清洁它的牙齿的，就是它有配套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喷雾，然后你可以给它喷在这个它的玩具上面，然后它在咬的同时呢，就是因为它不是牙咬要磨牙嘛，它咬的同时就会清洁它的牙齿，我觉得比给它刷牙会方便很多，因为给它刷牙真的是一件蛮辛苦的事情。但是呢，因为现在它的牙还要换，所以我觉得可能还好一点，但是如果是他换完以后真的要注意给他刷牙，如果他的牙齿坏了就跟人一样，牙齿坏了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还有就是洗澡这个问题，我们在家给他洗过两次澡了。我觉得拉切相对来说对于洗澡没有那么的排斥，第一次他其实是蛮紧张蛮害怕的，第二次他就欢乐很多了。但是吹风机嘛，不是说很多狗狗就害怕吹风机嘛，他也很怕。而且比较好的地方是还是比较能够安抚的，就是我们安抚他的时候他是还是比较 OK 的。还有就是我给他擦耳朵嘛，大概我一般现在是3到5天给他清理一下，他也是会特别不喜欢别人碰他的耳朵，就是狗狗比猫咪来说就是非常黏人，黏人很多的一个地方，他比较需要，真的是比较需要人的陪伴。那我现在相对来说时间也比较多，能够比较多的陪伴在他身边，所以我觉得怎么样，我们就好好的陪伴彼此吧，好不好？好不好的切，你跟大家打个招呼嘛，你说嗨嗨嗨咬自己，好，你咬自己吧。我觉得为什么想来录这个视频呢，其实就是说对于养狗狗这件事情真的是要慎之又慎，慎重之后再慎重。我觉得就像我这样一个其实是从小就特别喜欢狗狗的人，很早就想养狗狗，但是一直在问自己准备好了吗，都没有做好，就是要接受一个新的生命跟你一起生活，就是真的朝夕相处的那种准备。心理上你觉得你准备好了，但是实际上面它会比你想象当中的还要艰难。录这个视频就是觉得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作为一个就是新手铲屎官刚刚开始养狗狗的人，对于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很多人他养狗狗可能已经养了好多好多年了，他已经忘了他刚开始养的时候是什么样一个状况了。那我想分享给那些跟我之前的我一样，就是在考虑想养狗狗的过程当中，我觉得真的是要做好非常非常大的就是心理准备。真的养一只狗狗跟养一个小孩，我觉得真的没有差很多，真的是要投入非常多的心血啊、时间啊、精力啊这样子。然后呢 ，Che 在12月31号打了第二针疫苗，疫苗之后一周，也就是今天是1月7号，他就正式的可以出去遛，可以跟别的狗狗去社交啊，去玩耍了。所以我觉得今天也是蛮值得纪念的一天，纪念你正式社会化的一天。然后我给 Lache 开了一个微博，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微博名字叫做 Lache 就是拉柴，我会放他的一些照片啊，然后还有一些小视频啊什么的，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好啦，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妈咪饿死了，要吃饭了，你是吃的宝宝了，跟大家拜拜吧，老千，跟大家拜拜，拜拜，你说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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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完啦，拍完啦，老千，你在偷看吗？